Hello， 大家好，今天是11月16号，美股周复盘行情视频，我是阿哲，我们又见面啦。特斯拉终于出现买点，大家久等了。美股在连续横盘4天之后，选择了向下的方向，向下出现大跌。但阿哲想要告诉大家的是，大跌才是真的买入机会。今天我们照常会进行纳斯达克指数的指数分析、趋势跟踪和点位预测外，我们继续照常做一下特斯拉的专题，目前的时间、空间两者怎么去分析，包括它的买点究竟应该怎么去买进。这里还有要关注的是比特币相关个股 Coin 呢也出现了一些异动现象，包括 MSTR 以及 MARA 等等比特币相关个股都有低点的机会，这是今天我们的重中之重要去讲解的内容。那么同时，除了以上内容，阿哲还要讲一下关于目前的英伟达、谷歌和亚马逊，我们进行日常照常的学习和跟踪它的趋势。那么现在我们开始今天的主要内容，看到今天的大图版。现在我们看到本期视频的目录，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第107期。我们今天依旧会分为3个列目来说一下今天的主要内容。第一部分是纳斯达克指数的市场观察，阿哲会通过三阳顶、资金柱和空间测算3个部分来讲解今天的纳斯达克指数跟踪。第二部分是特斯拉和 Coin 的单独个股解析。特斯拉我们继续讲一下时空的变盘图和交易点， Coin 的话阿哲具体讲一讲当前的交易机会。第三部分是3只个股英伟达、谷歌和亚马逊的个股日常跟踪和点位解析。那么阿哲知道有很多同学对于三阳顶以及一些内容都已经有所了解、有所认识。那么如果你觉得有些内容阿哲我学过了，不想再听一次，那么很简单，我们下方的时间轴可以让大家去更加方便的学到你更想要了解的内容。这里要注意了，因为本期的内容较多，阿哲的时长呢也是难以把控的，所以如果大家觉得内容太多太过于繁杂，那么你可以点击下方的时间轴收听你最想要了解的内容。如果你找不到时间轴，可以看一下左边的这个截图，在你的播放的按键旁边在我们的时间轴旁边有一个三角，点开之后你可以看到阿哲所设计的今天的时间轴，那么每一个地方你所要听到的内容都可以跳转。那么也希望大家能够理解今天的内容比较多，所以阿哲呢可能所讲的时间会偏长一点。如果你是比较认真的，那么也希望能够每一个知识点都从头听到尾，哪怕是已经学会的也可以再次的温习一下。接下来阿哲讲一下第一个内容，如何让你逃过本次美股的大跌，如何能够在高点的时候卖出，而后躲过本次的调整，让你能够真正的落袋为安。那么这是三阳小顶的内容。如果你是老同学，那么阿哲也希望你能够认真的收听这一部分内容。如果你是新同学，第一次收听阿哲的视频，也希望大家能够认真的做好笔记。我们这个内容特别的关键，它呢会让大家去明白目前市场的风险是怎么释放的。关于三阳小顶的一个知识点和它的模型其实很简单，只要市场当中出现了连续的上涨、连续的阳线，它就有可能是三阳小顶模型。我们看到左边的一个模型结构，这里是不是有3天的阳线的出现？注意了，阳线不代表一定要是收涨的，这里的阳线指的是它的开盘价是小于它的收盘价的，那么就可以定义为阳线。那么当连续出现3根阳线之后，我们看到第二个条件，第二个条件是3的实体要比2的实体有所缩短。什么叫做阳线的实体？就是排除影线之外，从开盘到收盘的距离。那么为什么要关注它的实体呢？因为在蜡烛图3要素当中，实体代表上涨的动能，股价的上涨动能越强，实体会越大。如果每一天的上涨，它的实体都在变大，说明它的动能是不断的在增强的。而相反，如果在上涨当中3的实体比2的实体是缩短了，说明上涨动能是有所减弱。而3号 K 线假如用最极端的现象，3号 K 线是一根10日星，而2号 K 线是一根大阳线，
那么就是一种极端的股价多头衰竭的信号，后续容易出现顶部行情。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市场当中的实际图表，纳斯达克指数。阿哲呢目前不是主要为教学，我们来复习一下这知识点，所以阿哲把三阳小顶模型的一个图标给大家做一个标记。目前你所看到的这个图表是纳斯达克指数24年4月份到最新的行情，而图表上的 K 线顶上的标记就是三阳小顶模型构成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它不是很经常的出现，但是频率也不低。那么出现三阳小顶之后呢，它有两种卖点一种呢是左侧卖点，股价一旦出现，立马越是上涨越是卖出；另外一种是股价上涨出现了3的实体比2的实体是缩短的，而且目前是连阳的，把最后的一根3号 K 线它的实体它的一个最低价格画一个防守位，只要后续调整不跌破，说明它的风险在这里是没有释放的。那么如果股价上涨，你会看到这一个三阳小顶就比较极端，3号 K 线是一根十日星，2号 K 线是一根大阳线。阿哲说过，如果你发现出现这种三阳小顶，大概率它是一个调整行情的发生。我们会发现后续是不是也出现了下跌？那么这两个卖点，第一个就是左侧的，一般来说是冲高卖出，右侧的是股价跌破三阳小顶的低点之后卖出，所以这个高点是可以逃避的，这个小顶我们就可以卖出。那股价后面再次上涨，三阳小顶结构的另外一种交易方法是，它虽然出现了跌破，但是第二天立马以中阳甚至是长阳的方式反转，那么这就是一个三阳小顶的洗盘模型，它是一个牛回头的买法，那么市场还能够看涨。那么在这一波上涨当中，三阳小顶是频繁的出现它的实体缩短，那么最后是一根10日星的小 K 线结束，那么它的低点做防守。股价如果是左侧的卖法冲高卖出，右侧的卖法是跌破之后寻找卖出的点位，那么跌破之后立马第二天回转，但是它不是反转，因为它有长长的上影线，不是一个很好的买点，后续股价不断的收阴，二次的跌破是不是再次的看空？而且这一个跌破还把前面的小顶反手位都跌破了，那你会知道它不只是一个小顶，它有可能是一个大顶，这是左侧上涨时候的三阳小顶的表现。我们现在看一下最近的一次上涨，在这一轮上涨的低位，是不是也出现了实体在变长？这种说明上涨动能是很强，而实体如果在变短，说明上涨动能有所衰竭。左侧的卖法是直接冲高就卖，而右侧的方法是把最高的防守位做一个防守。股价没有出现下跌破位吧，所以价格后续还是继续看涨的。那么看到这一天，是不是三阳小顶出现？它跌破了，跌破之后第二天长阳反转，还是一个阳包阴线，还创了新高，所以这个地方是一个三阳小顶的低位洗盘模型，股价牛回头，后续市场依旧上涨。那么我们看到像这里上涨中也是一个三阳反手，那价格呢下跌，这里有支撑，这里下跌跌破了，第二天防守，而后第三天出现大阳线，那价格是不是又是牛回头，又是行情启动？那像这一个三阳小顶的出现，股价跌破，连续3天不能站回，而后股价就产生了震荡的弱势行情。那么看完前面的三阳小顶，你会知道三阳小顶它是有效的，而且你不能够忽视。像之前阿哲在讲的时候，有很多同学不以为然。那么现在的行情告诉我们，技术分析它往往不是马后炮，问题就在于你是否能够把它用对。那你会发现前面的实体在放大是没有问题的，但到了现在连续的实体在缩短，最后的3号 K 线实体特别的短，比昨天大幅的缩短，它这种就意味着大概率会有调整。好，那么市场的上涨到了这个区间就都是左侧的卖出点，右侧的卖出点是把三阳小顶的低点作为防守，跌破作为卖点。那么到了我们周四的时候，你就不管是左侧，不管是右侧，不管你信还是不信，这一天都应该是一个卖点。卖出之后，股价
大幅下跌，你就能够通过这个方法躲过美股本次的大跌行情。而且阿哲要告诉大家，有很多同学他举一反三，老同学当中有很多优秀的朋友，那么学了这个方法之后，他甚至用在了个股当中。那么在最近的特斯拉行情上涨单边走势下，那你会发现前面的阳线都是在实体变长吧，实体慢慢的变长，实体在变长，直到这一天大幅的高开，碰到了压力点位，同时出现了三阳小顶结构。左侧的同学基本上很多卖在了当天的高点，而右侧的同学至少他能够在这一天卖出，躲过后续的下跌。所以我们的三阳小顶模型，它不只能够卖在指数高点，也能卖在个股的高点。所以这个方法，老同学必须要反复重复的学习，而新同学呢，第一次学习的同学，认真的观看这一部分内容，反复的收听，反复的观看。那么这就是我们第一部分所讲到的内容，而这部分内容呢，在我们最近已经连续讲了不下于5次。那如果你确实我们缘分比较浅，你说阿哲，我在你讲到了第5次的时候我才见到你，我在第5次的时候我才听到你讲的内容，那么错过了这一部分的知识点，没有躲过本次的下跌。那么这个呢没有关系，只要你能够把它学会，那么后续你可以不断的去观察。现在你没有躲过，下次你一定可以躲过市场的大跌，卖在获利了结的高点。那么关于第一部分内容只是一个对于之前的复习，你现在学会它，对于你目前的现状是不能够改变的。所以阿哲在第2部分内容会讲一下当前的行情怎么去看。那如果听到目前为止你觉得对你是有所收获的，阿哲希望老同学你要照旧，能够为阿哲点一个赞，为本视频点个赞，那么支持阿哲后续视频的一个创作。如果是新同学觉得有收获，那么切记要点个订阅，可不要听完视频直接离开，到时候又找不到阿哲了。点完订阅之后，以后阿哲的每一期技术分析的知识点和视频你都能够及时的观看，我们一起探讨美股技术分析和美股的行情走势，它的机会和风险。希望大家能够订阅阿哲，点开小铃铛的通知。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2部分，关于资金柱的内容。所谓的资金柱是通过资金层面来观察市场。刚才我们讲的是一个价格它的实体动能能够一定程度上反映资金的力度，所以在衰竭点可以卖到高点，但是它毕竟不是真实的资金，它是资金最后导致的结果。那么我们怎么去看到资金的一个内在呢？关于这个资金柱是阿哲曾经就讲过几次的，那么今天呢重新为大家去介绍一下。所谓的资金柱是市场当中短线资金的一个波动的现象，而这个指标叫 BBD 的净差，它是一个短线指标。阿哲呢平时很喜欢用它来看一下指数和个股的短期资金波动。它的使用方法也很简单，阿哲曾经多次的使用过，它可以看一下短线的多空和短线的变盘点。当市场处于一个绿柱时，则说明市场目前是多方资金、短线资金流进为主。而如果是一个红柱时，说明是一个短线资金流出为主。而如果市场出现的这个蓝色线，它代表是一个多空强弱的线，在多空强弱线之上，那么市场流进资金是强，流出资金也不一定为弱。如果在强弱线之下，市场的流出为弱，但是流进则不一定为强。所以呢，我们除了关注当天是绿的还是红的，还要看一下它在线上还是线下，线上为多方强，线下为空方强，这是一个最为基础的使用方法。那么这不是今天阿哲所要讲的主要内容，阿哲想要讲的是这一个现象，当有一根 K 线下穿了这一个蓝色线时，它意味着市场在资金层面也处于一个变盘的意愿。那么今天阿哲主要讲的就是2个它的点位，第一个是市场在连续的多方流进之后所出现的第一根红柱，这根红柱它所代表是一个关键的 K 线，关键的时间。第二个是市场在下跌当中出现的首次下钻蓝色柱，那么这也是一个变盘的关键信号。我们认为，
如果股价处于上涨，资金不断的流进，那么它首次出现的流出 K 线，那么一般呢代表资金的获利了结的动作。这一根 K 线它如果低点不被跌破，则说明资金只是一个简单的获利兑现，它不是一个出货行为，那么后续依旧是强势上涨。而如果跌破，则意味着出货的幅度较大，容易引发再一步的下跌。这就是它的第一个使用技巧。我们看到前方资金不断的流进，那么出现的第一个红柱就是一个关键考量市场是否处于出货的一个现象，它的低点被跌破了，所以后续市场我们认为它容易继续下跌。那如果你发现出现的第一个红柱它并没有被跌破，那往往这波行情是非常可观的，它大概率呢后续还有上涨。每一次出现的这种资金柱一旦出现流出，我们看一下，一般它将会是一个重要的支撑，不容易被跌破。这是第一个使用方法，观察连续流进之后的首根流出，或者说连续流出之后的首根流进 K 线，也同样是观察对象，是一个抄底的方案。连续流出首根流进而后突破，也同样如此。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要关注一下，它如果是出现了流出的判定是有效的，那一般它会在哪个地方出现止跌的可能呢？我们要关注它出现下穿蓝色线的这一天的资金柱，这一天下穿了蓝色资金柱，那么这根 K 线也是关键变盘 K 线。如果市场它在这里止跌，那么趋势一般不会被受到破坏。而这个地方如果被跌破，那么说明下跌的空间依旧还是有的。那么我们来看到这里，当市场出现了下跌破位，比如说这个地方也是一个下穿了蓝色线，那么下穿之后它有继续下跌吗？没有继续下跌，股价还快速的站在它之上，所以你会知道的是，这个行情它是一个低点，变盘的低点。那每次出现下穿了这一个蓝色线，我们就知道了它有很大概率成为一个低点。那这里也是下穿了蓝色线，它也很大概率是一个低点。最近出现的几次下穿，一次、两次、三次、四次，有3次都见了低点，有一次跌破继续下跌，打开空间。所以目前的纳斯达克指数也来到了这一刻。会不会跟前面低点开始每一次的低点那样子跌破就是低点呢？它这个地方的变盘点会不会也是低点呢？还是说股价这里会继续选择下跌，打开下跌空间呢？一般如果这种弱势的变盘 K 线下穿了强弱轴的变盘 K 线，它如果继续被跌破，那么后续的下跌空间往往可不止前面的下跌空间。你会发现的是，前面下跌是缓跌，在跌破之后可就变成急跌了。那么这个地方前面的下跌，如果变盘 K 线也继续被跌破，那风险会继续释放。所以这一个资金柱的提醒，变盘 K 线的提醒，它会比三阳小顶模型来得更加及时。如果你是今天听到阿哲的视频，今天第一次听，那么我们应该还是比较有缘分的，因为今天就是一根关键的 K 线。这一根 K 线在下周会提供很大的帮助，它的低点将会是一个很强大的支撑，而这个地方之上如果止跌，往往容易是一个低点产生，行情启动，前高将容易被突破。接下来阿哲为大家讲一下当前的纳斯达克指数空间点位的测算。所谓的空间点位是阿哲每天美股开盘之前都会为各位粉丝观众去进行分享的点位测算，它是一份关于订阅观众专属的一个信息，盘前的解析。只要你是订阅观众，你就可以进入到阿哲的粉丝群组当中，阿哲的每一个盘前都会发布这一条信息，会跟大家去说一下当前市场的机会和风险，主要是纳斯达克指数方面的点位测算。比如说你看到这一条信息当中有一个关键的一个要素，就是日内的技术预测。阿哲呢会将当天理应股价所可能达到的最大涨幅的点位写在这里，也会把股价当天所可能达到最大跌幅的点位写到这里。那么股价如果在某一天出现了突破最大涨幅，则意味多方强势，往往后续看涨。
而如果反过来是跌破了最大跌幅，那么阿哲认为股价将会持续下跌，走出空头的格局。在之前的走势当中，阿哲是不是曾经在这里不断的分享这一个预测的点位？而阿哲每一期视频都说了，它是没有跌破，没有突破，没有跌破，没有突破。也就是说，在这4天时间里，它一直处于一个徘徊的状态，它没有突破预测的最高值，也没有跌破预测的最低值，而这就是一个选择方向的点位。阿哲在之前的视频当中很明确的多次的告知各位，如果你是订阅观众，一定要去跟助教老师想方设法跟助教老师要一下每天的点位预测，因为当有一天向下跌破时，它将是风险的释放，而这一天好巧不巧就在周四的时候出现。通过这个点位的预测，我们知道这一天的高点应该出现在这一天的低点不应该跌破它。但是这一天是一根下跌 K 线，它的收盘价格跌破了预测的最大跌幅。那么当天它跌破了阿哲所认为本不应该跌到的点位，那么就是空头异常的强势。那么空头异常的强势，我们的方向将会转向下。所以在阿哲昨天11月15号美股盘前，阿哲这边是香港时间5点的时候发布的。那么这条信息阿哲就讲到了，上一个交易日，纳斯达克指数收盘破位预测低点，则转为下跌的方向。而又因为市场的时间，周五和下周一是满月的影响，时间是不吉利的啊，这是时空方面都有所提醒了。这一项技术，阿哲不是最近才分享的，阿哲是在10月初10月1号，我们就开始分享，开始在粉丝群组当中去不断的计算，每天的计算。试问，如果一项技术阿哲没有足够的信心，阿哲敢每天的去计算，每天的为大家做出提醒吗？肯定是不敢的。所以这个技术已经是被连续的验证过，而阿哲公开给大家去验证呢，是在10月初的时候。而到现在为止，你会发现他提醒的一个信号都是准确无误的。他可能偶尔会有一些失误，比如说它是100%的准确吗？并不是。像这里股价也是突破的本应该看涨啊，我们看涨买进了，当第二天大跌了。如果你是在用这项技术在做一个交易和观察的，你不要担心它会出现错误，因为它的错误会在快速的短期内修正。像这一天突破，这一天又跌破，那么就是先看多，而后呢止损。那么股价这一天又是突破了预测的高点，那么我们就重新的变多头。你只要记住，只要突破而后不跌破，你就是长时间的处于多头。那么直到跌破的时候，我们再重新变为空头，或者说重新的去获利了结都没有问题。那当市场跌破了预测的最低的价位时，那么市场将会陷入调整，直到这一天前面这一段时间都没有突破最高值，没有跌破最低值，直到这一天出现了再次突破预测的高点，股价又重新的走出上涨。而在这一根阴线的时候，收盘价它当天是略微跌破了预测的低点，但略微跌破也是跌破，股价又是一次暴跌。所以暴跌之后，它是不是跌破了预测低点，一直跌破，一直就看空，直到有一天突破了预测的高点，重新看多。而我们现在又看到了，它在连续突破之后又不突破了，又出现了跌破，我们会知道风险又出现了。所以从之前走到现在，从10月初讲到现在，难道你还不知道这个方法它是否有效吗？而接下来阿哲也会不断的在每期视频当中都会讲到这个点位的测算，而每天的盘前美股只要开盘，阿哲都会分享一下当天最新所测算的最大涨幅和最大的跌幅。那包括目前阿哲也会在周一的盘前告诉大家，这个地方它应该在周一所出现的最大涨幅和最大跌幅是多少呢？如果它能够在这里出现继续反转突破最大的涨幅，那么阿哲认为这里又是一个低点的产生，就跟前期这些一跌破就突破一跌破就突破一跌破就突破，就是一个低点，就是一个低点，就是一个低点
所以我们要相对来说去注意一下空间点位上的表现。那如果你是新同学，你说阿哲我订阅你是今天刚订阅的，那之前呢我都没收到过这条信息，那怎么办呢？很简单，你只要呢在我们的下方评论区当中有一个置顶的评论区，你点开置顶评论区有一条链接，找到链接当中的助教老师，你就可以跟助教老师说一下每天怎么去获得这条盘前的预测信息。只要你是订阅观众，那么我们会有3份的福利给大家提供。第一个是粉丝群组，阿哲的专门为订阅粉丝所提供的群组，也是呢你跟助教老师取得联系之后，让助教老师可以邀请你进入到我们的粉丝群组当中一起学习。在群组当中主要做知识答疑，比如说今天学了什么内容你还不太了解不太认识，那么你就可以在群组当中提出疑问，阿哲看到会第一时间解答。第二部分是盘前解析，刚才所说的盘前的点位预测。第3部分是进阶知识内部的直播，我们每周都会有不公开的直播课程，每周都会有系列的知识讲解。那包括本周我们会讲一下一个课题，叫做抄底专家主题系列课。那么前2期如果你是参加的，你会知道它给你的帮助是有多么的大。而我们现在如果认为市场真的大跌是一个大机会，那怎么去把握下跌的机会呢？你能够简单的去抄底吗？你会去抄底吗？我们什么情况下才能抄底？所以在我们本期的视频当中，阿哲要为大家带来一个好消息，就是目前我们下期的一个课表已经出来了，主题就是抄底专家低买的艺术，会告诉大家5种如何去抄底的方法，不然的话指数哪怕见低一点反转，你的个股可不一定就能够止跌。所以在我们下周1开始，每天早上10点会在内部的直播间为大家分享这5种抄底的方法。只要你是订阅粉丝观众，在下方评论区找到助教老师，就可以参加下周5节内部精品课程。公开课是没有的，只有在内部私密的直播间才能够学到这些内容。那么我们感谢老同学的点赞，也感谢新同学的订阅，这些都是给我们的订阅粉丝观众所准备的精品内容。而想要获取这3份福利特别简单，订阅阿哲找到助教即可领取3份福利。那么现在我们来到今天的第2部分，关于特斯拉和 Coin 的个股观察。特斯拉我们在上期视频讲过一些观点，但是呢好像阿哲发现有些同学有点误会，或者说阿哲上期视频呢表述的过于模糊。那么现在我们再次把特斯拉的时空变盘图拿出来看一看，瞧一瞧，接下来特斯拉应该怎么操作。现在大家所看到是一个特斯拉的点位图，是一个空间预测图。这张图表阿哲是已经放了好多期视频了，至少有3期视频阿哲都跟他去讲了这些点位。目前的特斯拉在一波单边上涨之后，出现3阳小顶的时候是在 361.73 之下出现的，所以当时阿哲说这个点位不容易被突破，所以没有去公布以上的点位了。那么这个地方后续出现了下跌，而一个价位的突破，比如说 338.27 突破之后又跌破了，而且连续跌破。阿哲上期视频讲过，这里如果出现了回手一根阳线的产生，就是一个买点，而如果没有的话，继续收盘在这之下，将会往一个价位去运行，这个价位就是 308.19。而我们实际在昨天周五的时候，特斯拉的最低点是 309.22， 也就是说目前离预测的支撑位仅差1个点。那么对于这个空间价位的点位，阿哲发现呢，有很多同学用的还不是很熟练，以及一些注意事项也不太清楚，所以这里阿哲来为大家讲一讲。当股价遇到某一个价位支撑和压力时，出现了一些价格的情况，会帮助我们去辅助判断支撑和压力的有效性与否。比如说股价虽然冲高了突破了，但是它是一根10日星，它是一根3小顶的 K 线，所以价格突破的有效性就有待考证。而我们就来看到这一个 308.19， 那么这个价位在之前11月15号香港时间早上，阿哲这边是8点多9点的时候，阿哲看到呢有同学在群组当中说到他做空了特斯拉这位同学的名字阿哲就不写出来了。
那么他做空了特斯拉，这里阿哲有很明确的提到，因为在周四实施大跌的这一天，有很多人开始做空特斯拉，觉得它会是一个大跌，它还会持续下跌。但是阿哲当时说到了，这一个308附近的空间价位支撑，这里应该是不会被跌破的啊。当然有同学也说到了一个点，就是盘后交易的时候已经跌破了，大家注意了，因为我们的预测是建立在日线的收盘图当中，你是建立在哪个周期的预测就用于哪个周期，而阿哲这一张特斯拉的空间点位图呢，是建立在日线收盘的情况下去预测的，所以我们需要看的是日线收盘，不管它盘后夜盘是怎么样去跌破，你会发现它在收盘的时候没有跌破，它的盘中最低点也没有刺破，那么这一个308就不能算是跌破。好，所以呢，在这个地方选择做空的，可能是对于这个空间价位有所误会。那有朋友可能会说，阿哲，为什么361.73你又觉得它不会突破，308.19你又觉得它不会跌破呢？而其中的338.27你就没有这么去认为？其实这还是很简单，就是你要看一下它的突破是不是真的是大概率有效。刚才我们说了，为什么361.73阿哲觉得难以突破啊？一个就是三阳小顶，一个呢是它是一根十日星。那为什么308.19它就不容易被跌破？因为它曾经是被非常有效的突破了，它是被一根放量的大阳线所突破，而突破之后股价后续还继续的往上冲高了，所以大家对于这一天的突破是很认可的。而突破之后的回调已经说明了3天以上时间都在308.19空间价位之上，那么就说明这个价位它是有效突破的。而对于338.27呢，它可就不是有效突破了，所以它这里支撑就比较弱，而到了308.19它的支撑当然就会比较强，所以它不太容易被跌破。而目前在空间战法上出现了有效突破之后回踩有效的支撑，而且收出止跌阳线，我们就认为了股价这里将是一个买点，股价将会再次挑战一下338.27，如果能够有效的实体阳线突破，将会继续上挑361.73，如果361.73也能突破，阿哲呢会说一下下一个压力在哪里。我们现在空间点位上是直接产生了一个左侧的买点，而这一笔空间点位上的交易呢，就以308.19作为止损即可，跌破止损，不跌破看上方的价位有效突破与否。如果不能突破，或者说在关键的压力出现十日星、阴线、高开低走 K 线，那么都可以作为获利了结的一个手段。接下来再看一下时间。上期视频我们讲了特斯拉的时间变盘图，它走的是一个6的周期，但大家要注意了，我们在上期视频讲到特斯拉这一根 K 线就是变盘点，而当时阿哲的观点是，它只要收一根阳线，就说明下一个周期依旧是强势的，而继续容易是看涨的。而如果在下一根 K 线是阴线呢，则说明它是走弱的，而且大概率还是容易下跌的。但大家注意了，时间、空间、量能、价格，一般分析来说缺一不可，所以价量时空我们说视为分析，那么不能只因为一个纬度的变化，我们就完全的否定其他纬度的产生。空间上目前是看多，那时间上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去发现，怎么去挖掘。那么时间上的特点就是它有2种使用技巧，一个就是股价的上涨。上期视频没有听到的新同学，这里认真听了。变盘点的使用方法，这个位置出现了上涨，而遇到变盘点，比如说连续上涨产生的变盘点，正常是高点，而变盘点之后如果走弱，十日星或者说高开低走啊，或者说关头阴线，那么它会更加确认这是一个高点，而股价会产生下跌。那像这个地方也是的，股价出现了上涨，单边上涨，而后出现的是上涨的变盘，就容易是高点。在6天周期里，如果是单边的涨或单边的跌，那么就容易是一个高低点的精准的变盘。而如果在变盘点后是收跌的，那么效果会更佳啊。我们来看一下，包括这个地方，在一个周期6天到6天之间，基本上是单边的，那么往往变盘点就是一个低点。
是不是前面的高点到低点一直都是下跌的，所以变盘点容易是一个我们所说的低点，这是比较容易判断的变盘点。那么偶尔呢，这种方式的判断也不是说100%，你会发现像这个位置特斯拉的上涨也是单边上涨吧，从开始到变盘都是单边上涨。那按照道理来讲呢，它这里应该是变盘高点啊，也确实呢这里出现了大跌。但如果变盘点这一天是大跌的，而且跌幅基本上把这6天周期的大部分涨幅都跌没了，那这个时候啊，它就也有一些特别的现象，它很容易呢也会变成一个低点，股价收一根阳线，反而这一个6天循环是上涨的。而像这种前方单边上涨是吧，正常的单边上涨，而后出现正常的高点小跌，它呢就容易出现高点的下跌回落。而下跌当中6天循环出现的是正常的单边下跌，正常的见到下跌低点，反而是往上走的概率更大。这是我们之前所说的一种变盘点的技巧。但是市场当中不是每一次在6天的周期当中都是单边的，像这里是下跌反弹，像这里呢是上涨回调，所以我们有时候也要分辨一下它究竟是更容易走弱还是走强，因为很多时候的变盘点不能简单的去定义。我们看到一个方法，就是刚才所讲的大概率能够判断准确的方法，股价如果上涨后续出现了变盘点，而后是10日星或走弱的 K 线，大概率下一个6天循环是会比前一个6天循环是有所变化、有所变弱的，大概率是变弱的。好，那包括这一个位置的变盘点，而后又是冲高回落，又是阴线啊，说明这一个6天循环大概率比上一个6天循环也是要变弱的。那包括像这一个变盘点，我们认为下跌可能是低点吧，又收了一根阴线，说明这一个6天循环呢，也容易比前面的6天循环也是弱势的。那像这一个地方出现了变盘点之后，因为是下跌的，而后是一根低开高走止跌阳线，所以这个地方它的相对走势就会有几率更大可能比前一个6天循环是要走得强一些。那么通过这个技巧，你基本上大概率能够判断出下一个6天循环它的整体的一种模糊的走势。那像这一个6天循环之后直接是大阳线而后我们认为它会走得偏强一点。那么像这一个6天循环是一个10日星，而后大跌，那么这个6天循环呢相对就会弱一点。那像这一个就是有一个失误的，本应该是阴线而后走弱，但它后续呢还是上涨这是一个误差。像这一个地方大跌10日星是一个包线运线的突破，股价后续是6天循环相对走势偏强。那像这里呢也有一点点误差，股价出现了2根长上影线本来我们认为这个6天循环应该是走弱的或者说整体震荡的，比前面弱的，但它走势呢还是比前面强了一点好，那我们看到这里收阳线整体呢也是看涨的。那直到这个地方开始收阴线了，我们知道这个6天循环大概率比之前是要弱的，那是不是走势变弱了？那包括这个6天循环阴线也是比前面要弱的又是一个阴线应该比前面要弱的，不过这里呢变了强势所以我们整体呢要相对多样的去判断。单纯通过时间你只能判断一个大概率的方向，但它不是100%有时候呢还是会有一点误差。所以空间、时间、价格、量能都尽可能4个维度的去结合起来，我们一起的去分析。那这里如果你是新同学，阿哲呢再教一下怎么去画一下这个特斯拉的变盘图表。我们把这一个图表直接用裸 K 的方式来看。正常来讲你应该会有一个画图工具这个画图工具呢应该在每一个交易软件上都是一样的，叫周期线。我们把特斯拉在2024年4月22号这一天的低点往前面数一根，而后画线，画到哪里呢？画到这个高点，那你会得到一个间距为6的一个窗口。那么这个时间窗呢，就是阿哲认为目前特斯拉正在循环反复，而且当前还是有效的一个时间窗。这个时间窗它是一个1、2、3、4、5、6的变盘周期。它的数法是这么去数的，大家注意了，是1、2、3、4、5、6所以呢，在后续的每一个点位上，它的6天循环就是一个变盘点。
那我们看到现在最新的行情，股价是不是下跌？而下跌当中出现了变盘点后的下跌，我们就认为接下来哪怕空间上是看涨的，哪怕这里会上涨的，但是它也很难走出前面的6天循环的一个价格，因为这里是收阴之后，而且是大跌。那么这下方的后6个循环当中，至少大概率是比不过前面这个6天的。那么直到我们再看一下后面6天的变盘点能不能够收强势阳线，再去观察。那么以上呢就是特斯拉在时间和空间上所告诉我们的一些信息，希望大家能够结合的去使用。那接下来阿哲讲一下有关于 Coin 的个股观察。Coin 目前怎么去看？关于比特币是否再次有了起涨的机会？比特币现在止跌了吗？关于这一点，之前阿哲呢其实有讲过他的处理方法。那怎么去观察 Coin 目前的一个下跌？在上期视频当中，阿哲有讲到 Coin 目前出现是个负线。那什么叫负线？就是股价的一个高点是一个阴线的高点，比昨天的阳线高点高，而阴线的收盘是比阳线的实体一半都要低啊，甚至呢比它的最低价都要低。那么这个叫做负线。负线的产生一般意味着风险的诞生，在高位出现的负线是一个风险信号，这是昨天的第一个观点，但是它仅仅是第一个观点。我们看到 Coin， 现在呢大家所看到就是 Coin 的图表。那 Coin 的图表我们来看一下负线，那是不是像这个地方就是一个负线？好，那么像之前有出现过吗？有，这个地方也是负线，而股价是下跌的啊。这里呢也是负线，但股价没有下跌哦。这就是我们要去研究的不一样的地方。包括这里股价也是负线，那这里呢也没下跌啊，这是为什么啊？一个呢是因为没有下跌的负线大部分是在低位啊，有下跌的大部分是在高位。所以在上期视频阿哲说过，这里是一个高位，所以这个位置的负线是风险，但是不能直接的去定义它就后面没有机会了。一般高位出现负线，你立马要去卖出股票啊！注意了，高位一旦有负线，立刻卖出股票，但是不是让你说不去做了？怎么去看呢？当股价出现负线，那么它的第二天这一根 K 线，我们认为它就是一个观察 K 线。这根 K 线的高点只要能够被快速的突破，就说明它这个负线的风险是没有产生的，机会还有，股价还是能够看涨的。那包括这里负线之后第二天是观察的对象，它的高点被快速的突破，股价就依旧还能够看涨。那负线之后出现关键 K 线，高点突破依旧能够看涨，但如果高点突破之后却出现了立马的跌破，它就有可能是风险啊。我们可以以呢负线后的第二天它的高点作为入场和离场的一个标志，突破进场，跌破离场，是吧？突破进场，跌破离场，突破再去看多，股价后面依旧有利润。那么现在也是一样的，我们看到负线之后低点略微有所跌破，第二天立马站回来，而后负线后的这一天是小阴线，小阴线的高点现在被立马突破，而且突破是以一根阳线过半的方式，它是一个有效的突破。那负线后的突破意味着这里是一个低点的产生，我们只要以这根负线后的 K 线高点，它的价位是2024年11月14号，它的高点是 292.565。好，那么这个价位的高点就画一根横线，只要股价在这之上就看涨，跌破则继续离场观望，只要在它之上就应该看涨。那么其实你再观察一下像其他的几只个股 MSTR， 那么我们比如说 MARA 也好，那你会发现这些跟比特币相关的个股其实最近指数的调整并没有影响太多，那么只是呢 MARA 相对来说弱势一点，它呢也是一个负线，但是目前它没有突破，而 Coin 的负线呢是已经突破了，而 MSTR 呢它是连负线都没有，它的收盘价没有跌破它的低点，所以它呢并不是一个非常严格的负线，它是一个负半线。好，那么目前这个地方
MSTR 是还没有产生买点的。在阿哲刚刚所说的3只个股里面 ，Coin、MSTR 以及 MARA 这3只个股当中都出现了或多或少的负线痕迹，而只有 Coin 它是在负线之后出现了最快的突破。所以 Coin 呢，目前阿哲觉得是在比特币个股当中也算是强势的标的，也是让大家呢能够尽可能的放一点心思不能我们说只看特斯拉你也可以看一下 Coin 的表现。以上呢我们讲了特斯拉和 Coin 的单图解析。那接下来呢，阿哲花一下时间来讲一下英伟达、谷歌和亚马逊。现在呢，我们来讲一下关于英伟达的走势。那图表当中呢，有一个指标叫 GMMA， 它呢是固比均线。阿哲最近呢用它来看趋势比较多。那么在上期视频当中，我们说它走了一个低点的模型 ABCD。那么这个模型的特点是，那么股价只要突破它的高点，可以作为一个准确度特别高的一个低点买入的方法，特别是在多头行情当中。那么阿哲呢给大家去看一下精确低点的2号模型。那股价只要是在相对多头趋势看涨的时候出现了就是这个区域上涨出现了突破，一般就是精确的低点在下跌行情呢一般就少用。股价在上涨回调出现精确低点突破，它就是一个机会。那现在呢它也出现了精确低点，但是它并没有突破，所以机会低点还没有产生。而之前所说的牛回头也因为呢我们指数大跌，环境的变化出现了，你要去止损。我们继续呢，把这一个固比均线放到图表当中。当前的英伟达出现了一个现象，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如果一个股价它是强势的，它应该在第一根和第二根的固比均线上去运行，它的调整基本上是很少会跌破这个第一根和第二根的 K 线。而如果当前的行情是强势的，哪怕跌破也会快速的去修复。那么目前的英伟达就是一个揭露它底牌的时候。我们都知道下周是一个特殊的行情，下周英伟达又要公布它的业绩了，它的表现了，这家公司究竟还行不行？ AI 后续的前景究竟还行不行？在下周会揭开它的谜底。而在这种关键性时刻事件之前出现了下跌，让阿哲想到了大选前的下跌和大选后的加速上涨。所以目前我们要关注一个点，如果行情走势它确实资金还是看多的，那往往它在跌穿了固比均线短期的走势之后，它将会快速的去修复，并且这个缺口将会被快速的去被修复。如果出现这种现象，说明前面的下跌呢只是一个什么行为？只是一个砸盘行为，它呢就是资金在拉升前的砸盘行为。那如果像这一根 K 线，如果下面还继续的被收低、被跌破，那么风险将会慢慢产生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个地方是首次的第一根线和第二根线死叉的位置。如果你听过我们在上周阿哲讲的内部课，你会知道固比均线第一根、第二根均线的首次死叉会检验股价强弱、多头强弱的真假。如果是强势行情，这一个死叉将会产生一个低点，而如果这个地方它死叉之后没有快速产生低点，则说明后续上涨它可能会不是特别的大。我们看到这里，股价出现了上涨回调，首次死叉的地方它出现了一个低点，然后快速止跌上扬，后续的行情是不是就比较的强？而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像这个地方什么时候死叉的呢？死叉的地方在这一天，死叉之后股价还大跌了，死叉当天不是一个低点，死叉后还大跌了。那虽然后续碰到了中长期的成本，但是价格后续创新高之后，行情就结束了。所以一波强势的回调行情，这一个死叉出现的首根 K 线将会检验它的多头强势与否。如果这里止跌上扬，那么后续创新高之后还能再走出一段距离。如果这个地方没能够止跌，而是继续下跌，那哪怕后续有一些超预期的表现，股价再次上扬，那么创新高之后大概率也将是距离高点不远了。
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英伟达前期的走势，要么股价呢很强势啊，上涨当中一次死叉都没有出现啊，出现死叉之后呢不是低点，那么后续呢哪怕能够上涨，它的空间一般也不大了啊，要么死叉之后不见低点直接就没了，那么要么死叉之后见低点，那么后续上涨还有很大空间。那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地方是吧，股价调整啊，一出现死叉，它这一天是死叉吗？我们看一下啊，什么时候出现死叉的？这一天出现死叉是吧？股价这一天出现死叉，第二天就是个10日星止跌 K 线，而后快速的创新高，快速的突破死叉的高点，后续就还是有大空间的。但是当你发现出现了死叉 K 线之后啊，有止跌啊，有止跌，但是呢高点不能快速突破啊，低点又被砸穿，那么后续哪怕有反弹，基本上行情的空间就不大。所以目前你要看一下这个位置能止跌吗？以及短线能快速的突破吗？如果可以，那么行情还是很强势的，这是英伟达目前的观察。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谷歌，谷歌的话呢，这一个下跌就不算特别的意外，因为我们前面说了缺口，是不是在这个缺口的位置，它如果不能有效出现中长阳线突破，则意味着这里就是一个高点，而很明显它没出现，而后转为下跌。虽然下跌时有防守阴线，但防守阴线之后呢继续下跌，所以也不是买点。目前是回补下方缺口的一个动作，那回补会回补多少呢？还不清楚。但我们通过资金表现 BBD 净差来看，这一天是不是也是变盘 K 线？那这一天变盘 K 线同时底下有缺口支撑，它是否能够快速的把这一根 K 线突破呢？不跌破反而快速突破呢？如果可以，将再次挑战前方的缺口，这根 K 线将是关键的 K 线。你也可以看它前方啊，像这个地方，它也是首次下跌当中产生的，穿过了啊这一个资金强弱线蓝线，穿过之后，第一点有没有被有效跌破啊？跌破了一天，还是一个有长上下影线的 K 线，而后快速的站回来了。而后震荡没有再跌破，是不是股价行情就重新能够产生？那现在也一样，它会不会被跌破？不被有效跌破，快速突破，最好是3天4天快速突破，那么重新向上扬，它是一个机会。接下来就是亚马逊了，亚马逊也是如此。看到这里，不止指数这一天是变盘，个股很多也是一样的，都是出现了首次突破、首次跌破蓝线。它是资金柱的变盘 K 线，而看到这一根大跌倍量的 K 线的左边是一根大阳线，而且也是一根倍量 K 线、高量 K 线，所以这个地方它昨天是下跌大跌倍量大跌，回踩了高量阳线，所以这里是一个支撑，而上方的缺口它回补的时间是快是慢，将会反映亚马逊接下来行情能否保持像之前强于指数的表现。以上内容就是阿哲今天对于纳斯达克指数的大跌，以及特斯拉、英伟达、Coin、谷歌、亚马逊等等个股最新的行情解析。阿哲认为大跌是大机会，而不是大风险。当然具体呢不能简单预测，我们还要小心的求证。许多的个股和美股一样，在本周周五的 K 线就是最为关键的变盘 K 线，我们可以作为关注。那么这一天将有很大的可能产生砸盘低点，我们下周可以进行一个跟踪观察。那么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也可以呢在本周周天和下周周一时参加阿哲的公开直播课程。那么今天我们的行情解析视频就到此结束了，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